清蒸新鲜鲍鱼，淋上一瓢鱼汁，撒上染菜，提出鲍鱼鲜甜。尽管一颗要价数千元，但是不少人过年少不了它。五星饭店点菜有品质，但亲自到年货大街自己买可得聪明些，买到的不一定是蒸螺肉。比较普通的还是好一点？普通的，普通的那个不白卤。走一趟迪化街，光是鲍鱼就摆得满满一堵墙，看得让人眼花缭乱。一罐才500元，玄机在哪？那这种550怎么那么便宜？我去前面问要2500。Mona， 这个是智利鲍啊。智利鲍，智利鲍比较便宜。智利鲍比较便宜。初步说明，产地不同是价差关键，但记者实际翻查标示发现，有些罐头成分是写南美贝，加上一些化学成分；有些则是写鲍鱼。再追问，老板娘才补充说明。写一下包贝啊，包贝，煎包贝啊，只是它外形，因为一般餐厅也是啊，拢食些熟的啊，再拢讲包鱼包。原来市面上的鲍鱼分为正鲍鱼跟南美贝，南美贝外形相似，价格却跟真鲍鱼差了8倍。事实上，鲍鱼学名鲍螺，一看到标签印有阿巴隆，产地来自日本、南非、澳洲、墨西哥，通常就是真鲍。而只要看到标示上是南美贝、美洲鲍、智利鲍、勒克斯，就不是真鲍。南美贝的话，像是以智利鲍来讲的话，是非常的硬，它的卤制的时间还是炖它的时间，都需要比一般的鲍鱼的还要多一倍的时间。五星大厨解释。从外观就能轻易辨别，真鲍鱼浑圆突出，外形像坦克，而且一定有鲍鱼头。但南美贝中间凹陷，外形像是马蹄，口感更是天差地远。想吃好料，买时可得睁大眼睛。三立新闻林永明、谢云林台报道。